这个是家传的，祖传的。祖传手艺。对，贵阳市模仿我卖的都是模仿的，不是我教的徒弟。你这卖了多少年了？我在这里卖了7年了，我卖这个卖了，今年是13年了，总共卖。以前在多大年龄呀？看挺年轻的嘛。35岁了，卖这个已经卖了13年了。这个是选用的是纯天然的糯米做的，而且还是要用很好的糯米才能烤得出来这个锅巴。不糯的糯米的话是烤不出来的，而且还有是质量不好的糯米的话也是烤不出来的。用的是遵义的吗？遵义的不是东北的。东北的哈。东北的。你这都分几个口味呀？4种口味。都是一个价吗？都一个价。实在涨了，然后其他在原来的基础上涨了1块钱。我们这里很多90%以上的都是回头客。你说哪个口味的卖的比较好？甜的和甜咸的。甜咸，那我挑战一下甜咸的吧。甜咸。啊，因为贵州人喜欢吃甜，又甜又咸的，这样吃起来不腻。那给我来个甜咸的。反正看起来就这么简单的一个食材，但是这个是个传统的小吃，律式的食品。就是用2张薄饼卷成的，还是这1张？1张。1张就是1份了啊。对，1张就是1份。过了。动作快，一会儿不好包了。手工打出来，这个全是手工活哈。只有那个粉色是啥呀？这个很烫的，这个是花生碎。锅巴吃吧。做的时候就会紫白一点，是吧？挺好吃的，我蛮喜欢他们家做的味道。位置就在正新街的一个十字路口。方向应该是向西进来有20米左右，在路边卖。它这个是有时候出摊，有时候不出摊。总体来看的话，基本上是老少皆宜，年轻人就是也比较受年轻人的欢迎。很多阿姨也是说是属于一个儿时的味道。是这个引子好吃哈。糖要一点点。蘸这一下是干啥呢？做蘸子的。这个锅巴糍粑，它正常的话应该就快速要把它吃完，时间长的话，它这个外皮就特别的硬，不好嚼。一般多长时间的话，口感会好一些？5分钟。老板说了，5分钟之内。其实我个人就觉得这就是一个休闲的一个小零食一样，就吃起来的话，吃一个这个它也不会特别撑。作为这个贵州人们的话，他们就觉得吃一个这就相当于是回忆小时候的味道。总体这个口感还是不错的，外酥里糯，它这个糯米吃起来确实粘度特别的软糯。现在来的基本上都是年轻人，老少皆宜。这个之前我父亲在遵义做这个做了有38年，然后我节省了这个做了有今年是13年，都有50多年了。那每天陆陆续续来吃的人还是蛮多的。哦，就是，看着好像基本上没断过啊。基本上都是。大概在2000以上的吧。2000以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到的是贵州的贵阳市。来到贵阳的第一站吃的是这个遵义的小吃，贵州遵义。这个帅哥是从遵义卖到了贵阳，他这个就称为锅巴糍粑。其实顾名思义，就是外边这一层特别的脆，称之为我自己理解就是锅巴糍粑。他这个老板卖了有10多年了，从之前开始的3块钱卖到现在的7块钱一个。麻辣的吧？要不要放糖啊？老板说比较受欢迎的是甜味和甜咸味的。今天来了一个甜咸味的，尝一下甜咸口感混杂起来是什么？就它这个口感的差异会不会很明显？外边的锅巴包裹着里边的糍粑，所以称之为锅巴糍粑。
这个锅巴特别的薄，特别的脆，都不到1个毫米，可想而知就特别的透明。现在吃了这么多口，没有吃到就是咸的那个口感，反正入口就甜味比较重，比较明显。它这个糯米用的也是东北的糯米。哇哇，它这个料还是比较足的，7块钱1个。看上去很简单的一个小吃，其实它里边工序还是挺多的。就这里边的粉状，一个黄豆粉，花生碎，还有最主要的他们一个引子。为什么卖7块钱1个？最重要是它那个引子现在已经30多块钱1斤了。至于那个引子到底是什么材料，还不太懂。它这个甜咸味就是稍稍带一丢丢咸味，咸味不是很明显，就是香蕉不会甜咸程度如果交叉在一块特别重的话，你也就吃不来它到底是啥味了。它这个一天的销量就是50多斤糯米，能做个400-500个左右。老板一直都是摆摊的，至于能不能吃到都是随缘，心情好的话出摊，心情不好不出摊。啊？还可以加辣椒，香辣的加辣椒。那你做这个特别干脆麻利，这个还有时间要求呢哈。还有1分钟。1分钟之内必须要做出来哈。它是这个干了口感不行哈。我1分钟烤出来的锅巴就是黄黄的、脆脆的、酥的、酥脆